看起来像是当年 A 国建造的监狱。魔贤，这里是你要找的那个监狱吗？我们没从大门进来，我也不能确定，走一步算一步吧。谜语里有提示啊，就是那句伊西斯在尼罗河的芦苇中。你怎么就忽略了伊西斯呢？伊西斯，古埃及神话中的生命女神，与监狱有什么关系？董和川说，当年集团的二当家是真正喜欢古埃及文化的人，他常年佩戴的护身符就是伊西斯神像。二当家当年埋藏黄金时，曾把护身符留在了附近作为记号。别怕，我在呢，别怕。小姐，这座监狱里有不少冤死鬼，你就没觉得？王贤，闭嘴。我说小姐，你也太讲究了吧。敬畏生命有什么不好吗？百年之后，我们也不过是一抹尘土。唉，既然你们都想得这么清楚，境界这么高了，又何必来分我的黄金呢？莫毅，你应该不缺钱吧？谁会嫌钱多呢？尤其是我已经有成家的打算了。啊，难怪。好了，我们还是快找伊西斯神像吧，这里空间可不小。发财了！我就知道这座岛上一定有宝藏。谁都别想和我抢黄金。王贤，你是想在这里杀人灭口？哼，你们是很讨厌，但不管怎么说，一路上有你们在身边，我倒不用时时提防被董和川暗算了。
就算看在这点功劳上，我也不会直接要你们的命的。等我叫人把黄金抬走后，你们就留在这间屋子里自生自灭吧。怎么是石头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你想独吞黄金，董和川何尝不想？之前我们就问过你，为什么那么肯定董和川给你的谜语是真的？为什么你就认为岛上一定有黄金存在？你一厢情愿地相信黄金谜语是你偶然发现的，你怎么就不觉得这可能是董和川为了引你上钩故意抛出的诱饵呢？他为什么要骗我？在接触之前我和他接触并不多，跟没有利益冲突。应该是有什么原因让董和川迫切地想提前出狱吧。他利用你也只是想达到这个目的而已。我就知道他嘴里没实话，他骗我一次就会有第二次。我明白了。我知道真正的黄金在哪了。董和川，你真会声东击西呀！哼，你以为我没发现你们在我身上装了定位吗？在你用手机的时候我就怀疑了。现在我要去真正埋藏黄金的地方了，这个定位器就留给你们自己玩吧。不必，我们可以自己出去。对别人而言，困在此处极为绝路，但我不一样。是的，这面墙里有机关。退后。这里根本就不是囚牢。应该是过了太久，木头修建的栈道腐朽了。不过不用担心，我们把该带的东西带走，就可以离开这间卧室了。囚牢只是王贤根据整个建筑的作用推测出来的，其实这里根本就不是囚牢。我猜这个房间应该是监狱看守的住所。你来看这面墙，这面墙和两侧的墙上都有发黄的印记，这都是常年摆放家具留下的。从高度上来看，机关门这边最主要的家具是一张床，夹角处是一个不算大的衣柜。我们右手边这一侧也许是放了张书桌。问题就在这里，如果是豪华单间的话，那为什么还要有这道铁栅栏分割空间呢？如果是为了改建成双人牢房的话，你看对面的墙并没有摆放这些家具的痕迹，所以这道铁栅栏的作用根本不是囚禁，而是防御。
当监狱发生暴动或者其他危及看守安全的情况发生时，这道铁栅栏可以降下来阻隔入侵者，然后监狱的看守就可以打开墙上的机关，从另一条通路逃出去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在这条逃生通道上很可能还有启动监狱自毁系统的机关。也不能说是仅凭这些痕迹猜的，我在故国的时候曾经去过很多古堡，这种装置在古堡中司空见惯，所以我才能在一进入这间房间时就发现了其中的蹊跷。就是他，我打算叫他马雅特的羽毛。没错，传说中埃及人死后会接受阿努比斯的审判，逝者的心脏会被放在天平上称重，与之相比较的就是真理女神玛雅特的羽毛。正是如此，地上的这具骸骨手边有伊西斯的吊坠，他很可能就是那个强盗集团的二当家。不过，从骨盆的形状判断，这具骸骨很可能属于一个女性。我对解剖学了解并不多，不能保证自己的判断准确。那就先存疑吧。话说回来，虽然王贤没有找到黄金，但我却不觉得董和川给他的谜语是假的。也许董和川只是扭曲了谜语，想支开王贤呢。那么二当家身边的东西很可能是与黄金下落或者跟取得黄金有关系。岛上的神像都有自己独特的文化艺术风格，能勉强与埃及文化有关联的就只有这半片羽毛了。这片羽毛应该还有一半，而且看形状它刚好是鸵鸟羽毛，所以我才说这件东西和伊西斯的吊坠我们还是带着比较好。唉，可惜这个伊西斯的吊坠是不完整的，在神话的传说里伊西斯头戴一个宝座形状的头饰，但这个吊坠上头饰坏掉了。好可惜，原本应该是件更完美的艺术品。好，还记得刚出发时我说过的话吗？在野外，我最擅长的是什么？营地里有太阳能热水器，你去冲个热水澡再睡吧。没错，所以来这个荒岛上，我怎么可能不带着弓箭呢？
有时我真希望你能够傻一点，总被你猜到我的心思，我还怎么哄你开心呢？稍等我一下，我们尝试一些刺激的游戏。好了，等一下我会用弓箭做高空滑索，从这边滑到对岸去。你可能要委屈你抱着我，我带你滑过去。再往下一点，抱着我的肩膀，把手插在我的后背跟背包之间。抱紧一点，可以把头靠在我的胸口。如果待会儿害怕的话，就闭上眼睛。其实仔细算起来，最多也就是几秒钟的时间。你都已经问了好几次了，当然没有，我的背后还垫着背包呢。你说的或许是比较保守的办法，但抱歉，恕我不能接受。你选择了与我同行，我就有责任保证你的旅途安全。让你身陷险地等待他人的救援，我做不到。当然，我也并不是逞强，如果我当时真的找不到脱困的办法，我一定会选择救援的。我只是在你面前太爱面子了。不过除此之外，我确实也有其他的考量。还不知道黄金的下落，地点又不在活动规划的区域范围，贸然呼叫救援恐怕会泄露消息。现在这个岛上还有很多宝藏猎人在，如果他们知道这里真的有黄金，会引起更大的骚乱。我问了急救队的人，他是中枪了，而且失血过多。救援队的人是接到一对宝藏猎人的通报赶过去的。在营地做好紧急处理之后，他们会把王贤转移到大本营。我刚才在加密频道问过了，他遇到的人不是董和川，而是林大海。不，我猜林大海跟王贤都是被董和川利用了，而且左然说王贤还在冲突现场掉了一件东西，林大海也受伤了。不要急，王贤的伤口处理还需要点时间，你先趁机休息一下吧。等休息好，我们再赶去大本营。